哇，杜哥变魔术，杰伦现场瞎搅和。我有一个朋友呢，在 pub 都是这个样，都这样。哎呦，喜欢看魔术，鼻子有问题。我一个朋友他就这样，我也不晓得他鼻子有没有问题。快点变，快点变。喜欢看扑克牌变魔术吧，这是我的专长。而且变魔术，对，而且扑克牌变魔术，放心，他变魔，看到自己变魔术。变魔术脾气不是很好，你快点呐、啊！